心化作絮，沾染几缕相思。谁在临摹你的笔迹？落红满地，飘过几世风雨，唯有缘分不可抛弃。迷醉梦里掠过几声悲喜，谁在试探我的情意？黑白对弈，各执几粒棋子，输赢难断，爱恨故里。此去经年，应是良辰好景，需要千头万绪，我在海里寻觅，花心难离，有太多迷离。手握清风，采摘动力，一起有过谁人与我相依？千丝万缕，我在海里回忆，繁华隐去了太多风雨。落红挂里，长歌一曲，依稀梦里难言与我别离。副司令，今天整理的文件，请过目。你这就下班了，还真准时啊。副司令天天加班，可真是太勤奋了。不过我可说过，我从来不加班的。再不走啊，我就要错过David的生日宴了。拜拜。Caroline, are you having fun here tonight? 当然，David，生日快乐。Thank you. 你还是舞会的皇后，怎么那么安静啊？还说呢，上次啊，你非让我跳了通宵，所以以后你办的舞会，我只看不跳。早就听闻沈太太舞姿卓然，还真想一睹风采。David， 你面子可真大，连肖副司令都请来了。小副司令，你能来，我真是太荣幸了。David千里迢迢来到北仙参加竞标会，那我自然得尽一下地主之谊。沈太太，难道不为寿星助个兴吗？是啊，沈太太，你就别推辞了。Caroline, please. 好吧，David，我可是看在你今天是寿星的面子上。女士们、先生们，让我们欢迎 Caroline， 舞会的皇后，为大家表演一支舞蹈。盛寒君，
自幼学习国标，会英语和德语。10岁以后，他进入英国贵族女校圣保罗女校学习，成绩优异。非常棒，非常棒。萧副司令，你怎么来了？出来透口气。没想到，你舞跳的还真不错。你们看着是不错，都不知道我背后吃了多少苦头。你看啊，这个呢，是我在学芭蕾的时候，大脚趾不知道流了多少次血。还有这里，厚厚的一层都是茧。这个就更惨了。以前在学校演出的时候，没想到地上有玻璃渣没有扫干净，我当时一脚就踩了上去。你为了躲我，没少让自己受伤。萧副司令，你又来了。萧副司令，你这是跳舞。好啊。萧副司令，你真的是喝多了，该回去休息了。我等着你，等你想好主动来找我的那一天。进。凤琪小姐，这段时间我们一直派人接触沈府的佣人，照他们的话来说，盛寒君和沈延清就是夫妻，而且他们还有一个孩子。哼，莫非这真的是巧合？那咱们下一步该怎么办？我的第六感肯定没错，那个女人一定是林杭景。继续跟踪她，
我就不相信扮演另外一个人能一点破绽都没有。老孟，晚上明月喝点吧，这2轮马上开始了，再不去10天半个月也去不了。你可别忘了，今天晚上跟白老板吃饭，保你喝个够。白老板还没死心呢啊！你说要不是之前仗着帮司令收过军饷，明里暗里没少给咱们东大营个身手，怎么着？现在又看上咱们北仙港的项目了。所以这一次，他把七叔都给搬出来了。行，嘿，这老碉堡，妥妥的鸿门宴了。走吧。哎。走吧，走，今儿可不能迟到。哎，这顿酒可不好喝啊，三哥，晚上靠你了啊！又是血战一场，怕什么？三哥酒量好。盛小姐，您还没走？那我把水壶给您放外边桌子上了。停车。三哥，怎么停这儿了？这哪儿啊？我在想，要不你们俩替我参加晚上的局吧？你不去了？白老板这次请了七叔，你不去的话，我怕他不买账。是啊，你们的酒量，我放心。哎，不是，三哥，你不能这么对我们吧？去吧。走吧。掉头回去。走吧。走。下班了，走吧，走吧，走。盛小姐还没走呢。加会班。那我先走了。
盛小姐，这么晚了还没走呢？副司令怎么这个点回东大营啊？啊，原本约了人一起吃饭，饭桌上一帮想攀着我走捷径的人，没什么意思。都是盛小姐啊，如果所有人都能像你一样这么敬业就好了。英语是我的母语，但是我也是第一次做这么专业的翻译，所以当然要敬业一点了。是吗？嗯，我看未必吧。此前我可看过盛小姐的文笔，那看起来可不比从小在中国学习诗词歌赋的女孩们差。副司令过奖了啊！我今天一定会把所有的文件都翻译完毕的，不会耽误明天的审查。嗯。你在这儿等一下，我去看看。方向。对不起，副司令。怎么回事？报告副司令，因为短路的原因，导致开关都烧了，电工正在抢修。多久能修好？可能还要再等一会儿。这个你先用。先下去吧。是。拿着，这样最起码还有点光。你的手没什么，一点小伤，不大钱。我那柜子里面有碘酒，帮我拿下吧，消消毒。我来吧。我来吧。好了，我去拿点东西包扎一下。好。这么大的雨，我送你回去吧。走吧。韩军，叶青，哎，快快！哎呀，傻瓜，你跑什么呀？这都湿了。你怎么来了？下雨了，过来接你啊！傻瓜，淋雨了容易生病的。北辰，盛大哥，真是个好丈夫啊。北辰，这么晚了还没下班啊？都是我的不是。这样，明天10点，华庆饭店。好的，
我一定会准时到。那副司令，我们就先走了。快回去吧。走了。走吧，走。情况怎么样？我打开保险柜了，里面并没有供容书，只有一些南京给他的信件，但是具体内容还没有时间看。不管怎么样，现在当务之急是不能让日本人控制北新。竞标评选时间马上就要到了，我们必须在这期间拿到名单，对日本人进行部署行动。一旦等他们进入，目标太大，我们就很难再行动了。好，我会密切关注评审的环节，及时向你汇报。好，明天我会让阿良出一个港口的专题，重新把港口的战略地位和公平竞争的重要性再提一下。我会把这个时间段全国各地关于日企罢工的情况做个深度的分析，从这方面给萧北辰施压。到目前为止，入围的35家公司均已按时提交了详尽的设计方案。这次为期2周的评审会议，我们希望能从中挑选出8家，进入下一轮的阐述会。每家公司的设计方案和评审会议，日后都会在各大报刊上完整的刊登出来，接受大家的批评监督。请各位评审秉着公正公平的原则，为我们进行甄选。好，那我们开始吧。现代工业的典范，可主体位于水面以下，国内的钢材无法抵抗海水的腐蚀啊。吞吐量不到500万吨，但造价2000万，把投资花在进口材料上，是不是有点得不偿失啊？我觉得这个很有必要，主要是因为现在国内的钢材啊达不到这个要求。What do you think? That was excellent. Of course. 副司令，回家之后我会把今天的专家评审意见整理出来，作为参考。好。对了，盛小姐，从今天开始，所有的评审环节都将是封闭式的。在这期间，吃、住都是在华兴饭店。为了避免消息泄露出去，期间不能回家。子俊，你没跟盛小姐说过吗？不是，三哥，你没怎么能没有说过？昨天晚上吃饭的时候说的，你是不是吃多忘记了？我想起来了。盛小姐，不好意思，是我个人的问题，工作失职，对不起。副司令，你之前答应过我说下班时间都是自由的，现在你可是限制了我的人身自由啊！盛小姐，为了公平起见，封闭式竞标也是临时决定的。现在外面那么多双眼睛盯着，包括沈大哥，时报记者每次都能拿到第一手的资料。我想盛小姐不会无视规则，让副司令为难吧？当然不会了。那就好。盛小姐请，这就是您的房间。酒店是24小时提供热水的。
哦，这边是起居室，会有人专门为您提供服务。外面是中庭花园，由于安保的缘故，萧副司令吩咐酒店的窗户全都封死了。这个房间挺不错的，不过我得先打个电话给我丈夫，让他把我的行李送过来。盛小姐放心，萧副司令已经为您安排好了，进来吧。怎么样，盛小姐满意我的安排吗？副司令真是细心，我正打算去定制几件旗袍呢。好，这几件是从给我太太做定制的店里挑选的，颜色、款式都是按照她的喜好来的，能够让你满意，我很欣慰。不过我平时还是喜欢穿洋装，舒适自在一点。时间仓促，我临时准备了这些。不过我会把盛小姐的喜好全都记下来，让他们去准备。副司令真是细心周到啊！我这么做，只为了让盛小姐免去杂物，专心工作。还望在评审会期间，盛小姐将所有评审报告整理完毕交付于我。当然，也包括今日的。那看来我是恭敬不如从命了。不过副司令，再怎么样我也得打个电话给我的丈夫和孩子，跟他们说明一下情况吧。沈大哥那边我已经交代过了，他很理解，并且支持我们的封闭式评审流程。如果你有任何需求，我的房间就在你旁边，随时侍候。谢谢老板。盛小姐，那您好好休息，有什么需要尽管吩咐我们。哦，对了，我睡前有喝点小酒、听听音乐的习惯，可以在我房间放一台唱片机吗？当然可以啊，您还可以将您喜欢的唱片名单写下来，到时候我们连同唱片机一起给您送到房间来。好，谢谢。不客气。司令，怎么样啊？张学良12月份，宣布了一致，这1月份，南京政府就要削减地方的军权，各方实力派都不满意。你说这统一的，能坚持多久？那总司令什么意思？总司令肯定不会同意。要是这么僵持下去的话，肯定会引发战火。我现在只能尽自己最大的努力，让直北和南京方面求同存异。司令，不管你选择什么样的路，你走到哪儿，我都跟到哪儿。哎。我们必须在这之前拿到名单，对日本进行部署行动。一旦等他们进入，目标太大，我们就很难再行动了。我该怎么跟沈大哥取得联系呢？
副司令，盛小姐，大晚上的跑过来找我，有什么事儿？盛小姐，这是脸红了吗？看起来盛小姐并不像传说中的那样。像西方女孩一样开放。副司令，你倒是比我想象中的要开放很多。哦，其实我想提醒副司令，要是有人偷拍下我们现在这幅画面，恐怕明天北新的报纸头条就是北新港评审阶段萧副司令和女秘书的桃色绯闻了。这是北新，现在还没有人有这个胆子。要不，你试试？副司令可真会说笑。我很尊重我的婚姻，更是尊重我的工作。我来就是想提醒副司令，你送过来的打字机是坏的，当务之急还烦请您送一台新的过来，不然我可不能保证完成今天的工作。那是自然。盛小姐，你放心，我收拾好就差人给你送过去。有劳了。其他的方案基本上就放弃了这片海域。大和商会的方案是以两山对峙形成的狭小区域为出海口，缩短了通向朝鲜的航线，增强了隐蔽性和防风性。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东面和西面。这个方案它的优势之处就在于这两边的山石形成了天然的防波堤，大大的降低了成本呐。这是说的确实。我倒是和大家有一些不同的意见，不知道大家考虑到没有航道的淤塞问题。这之前倒是没有人提到过啊。是，确实是一个值得考虑的问题。大和商会的提案选择这一段作为出海口，我认为不妥。它的两侧是山石，容易引起风化松动，万一导致滑坡，就会造成安全问题。就算没有造成危险，可是砂石入港，长此以往，必然淤积。航道淤塞可以通过疏通治理，山石松动我们可以加固防范吧，是吧？是啊。就算山石松动，我知道一张拦截网不就结了吗？这个事情，但是拦截网它王教授啊，是你这个议案我觉得不妥，我不赞成王教授这个点。你觉得怎么样啊？来，你看这个地方都设计过河来的，
你看看这儿，我还是同意这个方案。这完全行不通啊！那看来各位对大和商会的方案颇有争议。那我们先看下一个吧。哎，对了，三哥，早上没来得及问你，你不觉得今天盛安君穿的有点眼熟吗？穿的跟三嫂似的，是吧？我说你这个脑子怎么长的？有什么问题啊？怎么了？说曹操，曹操就到了。你好。三位在聊什么呢？我可以坐在这儿吗？当然，有家人相伴是我们的荣幸，请。小心。谢谢。这手怎么了？啊，没什么，就是房间被阴，然后又挨着花园，我就长湿疹了。我差人给你拿点药过去吧。不用了，药膏对我不太管用，我一会儿到回廊晒晒太阳就好。那这样，我房间旁边有一间朝阳的，一会儿你搬过去。那就谢谢副司令了。佐藤阁下，我们的人一直盯着华兴饭店，发现莫伟业悄悄去了一趟北新地质研究所。地质研究所？他去那儿干什么？找了顾启文。行，咱今儿就先到这儿，啊，好，你们两个先走。走吧。
副司令，您这是怎么了？没什么，就是过来告诉你，明天的会议纪要1式2份。好的，没有问题。这么大雷声不怕吗？打雷有什么好怕的？副司令真是过分细致了。啊，我看酒柜里有几支酒不错，怪你招招。盛小姐自便，但明天还有工作，适当饮酒。遵命。早点休息吧。晚安，副司令。谁在盼望着春风抚摸？谁在凝望着摇曳的花朵？谁在仰望着夏夜满天星河？谁记得一颗流星转瞬而过？谁害怕心痛，否认心动？任孤独涂抹彼此的保护色，谁会甘愿蹉跎这样擦肩而过？也要做一颗流星给你温热。我在天空画出你侧影的轮廓，让我再明亮一次，照耀星河。至少一次飞舞，不会再坎坷，用我一生守候一个承诺。我真心拥有过，哪怕短暂快乐，留给岁月一抹温柔底色。下次流星划过，如果还记得，我曾在天空眷恋你的轮廓。我在天空画出你侧影的轮廓，让我再明亮一次，照耀星河。下次流星划过，如果还记得，我曾在